哎，口罩戴起来。好的。来，戴起来。为什么戴口罩啊？他这个病的话，有可能会传染的。哦，这是现在咳嗽是吧？现在没确定。哦，那好吧。朱先生，昨天本来说过来看你没时间，昨天我是拍戏去了。是吧？我昨天晚上夜里你不过来，我很感动。那个深更半夜还过来看我，真的确实很感动。你病好一点没有？那个咳血是已经好了，咳血好，现在就是咳嗽，那个咳嗽的症状还是有的。咳嗽症状。那你这个病的话，等会儿我带你去医院检查一下。好的，好吧。好的。就是怎么说呢？这几天有网友给我赞赏，赞赏的钱我说都给你的。好的。我知道。有些赞物资，有些赞钱的都会给你的。好的。赞赏的人的名字都在这里，你念一下，声音大一点。我姓易冉，我姓易冉，年轻，100元。发乐蜜，发乐蜜100元。云万人闲办乐食是吧？99。闲办乐食99。无忧的枫，无忧的枫叶。8块加5块。8加5块是吧？13块钱。那个吴航200元。孙女是300块钱。300。还有物资150，就是说物资的话就给你买东西吃，要车费什么之类的。好的。8七8的车费是吧？谢谢。那个猫眼看世界5元。叶军30元。2355525元。当当25元。非常感谢感谢这个所有的那个对我的关注，对我的赞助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。一共多少钱？你算一下。这个我钱的话没算。对，算多少钱？你算一下。892块钱。892。非常感谢，感谢所有的那个。对，然后那个钱的话，我就给你了，知道吧？给你900块钱的。900块钱啊，给你了。谢谢。本来是890块钱，就多给你10块钱了。非常感谢。这900块钱了。非常感谢所有赞助我的人，还有感谢那个浪哥，还感谢这位兄弟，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啊。不用，非常感谢。今天我带他过来，我们两个陪你一起去医院里面。我一个人我有点不敢去，知道吧？好的。对吧？好的。同样，非常感谢所有的对我赞助的好友人，包括以前的所有的，非常感谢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就是打个的，去医院里面。好的。好吧，身上检查一下，好的。看有什么病。好的。这个病的话会传染的，我跟你说话的话，我心里特别紧张。对吧？我去检查一下我自己，是不是什么病，我自己也那个。这钱你放好都不要掉了。好的。你没地方放的。好的，我放口袋里面。你这个口袋一水性很容易掉出来。这个。我拍你视频，我自己1毛钱都没挣到。这个我知道，包括你昨天晚上。别人给我赞赏的话，赞赏钱的话还要扣20%税。我自己还贴钱给你，知道吧？正好了，你真要很容易掉出来。正好。好耶。这包括你昨天晚上半夜里还来看。昨天晚上我是拍戏去了，我回来的时候我还过来看一下你。你有手机吗？手机有没有？没有手机。什么都没有。到以前买个手机，现在没手机不方便了。对，没手机确实很不方便。你见老乡身份证，再去医院里面。身份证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是吧？对，已经准备好了。那现在我们打个的去医院里面吧，好吧？好。现在我准备带树先生还有4小伙一起打个车，打个的到那个医院里面是给他检查一下。他现在是借用别人身份证，他自己没有身份证。现在我们准备去检查一下，好吧？好的。好了。你这个病的话很严重，这个病。他啊。们说你今天早上也吐血了，是不是？有一点点。还带水，刚吐了一个痰，只有血。我们跟他说话的话要保持距离，戴口罩戴好，万一他这个肺炎传给你，那就麻烦了。他们网上很多人说你这个是肺炎、肺结核，但是还才1个月，1个月应该没那么快吧？他那吐那一堆血啊，
你以前从来不咳嗽是吧？以前从来不咳嗽吗？以前有过咳嗽，但是没这么严。以前感冒什么东西也有个咳嗽，但是没这么严重。要不是我帮他给饿死在这里的，没人管他，饿死在这里。是不是？不是我帮他的。就是说你去锯子爬溪可以爬溪吗？爬不了溪，他爬不了是吧？他眼睛看不见怎么爬溪？他那个眼睛有一只眼睛失明了，有一个眼睛看不见，另外一个眼睛也是。他的右眼失明了。有青光眼啊，一个眼睛还有青光眼，是的，非常麻烦。对。把口罩戴好，等会儿打车把口罩戴好，知道吧？好啊。这个病的话不能传染给别人了，这个是传染性疾病的。好的，我去查一下是不是传染疾病，那个确定下来我自己。如果是传染疾病的话，就给你送那个防疫站去，防疫站免费治疗，知道吧？好。现在在树先生市医院里面看病的，树先生坐在前面。树先生啊，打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树先生。现在是文荣医院给他看病。现在还要多长时间到啊？10多分钟。还有10几分钟，挺长的这个。对。但是这样堵塞的话，可能时间更长一点。对。来，出来。现在我们到了医院，到了这个横店医院。走吧。走。这个是门诊部啊，医院今天带他检查一下，看他到底是什么病。很多人都说他是肺结核，我有点怕。现在我看他，我有点怕。现在准备给树先生做核酸检测，做完核酸检测呢，就到村里面挂号，然后做一下这个胸透，看一下这是什么病。其实呢，我跟他挨在一起的话，我都很害怕他这个病传染给我的。我估计这个病挺严重的。据说他今天早上还吐血了。看见吗？服务员呢？走。我挂号，现在挂号。服务员你看不见服务员你。到哪里挂号？那里挂号。挂那个肺部科。这，他眼睛有点看不见，他分不清楚东南西北。这里挂号。看我挂号挂完了。对，挂好了。这个呼吸科在哪里？来，这个是挂号，刚刚挂号的。花了多少钱挂号？16块钱。拿16块钱啊？对。呼吸科是吧？对。呼吸科在哪里啊？那边看。啊？那边看了。那边啊？对。他说现在挂了呼吸科，他是借他朋友的身份证。苏先生。你先做个 X 光检查一下，抽血检查一下。好的。好吧。好的。跟他说一下你这个情况，吐血很严重，跟他说一下。好的。好吧。好的。你就说你住桥洞住的。之前没有这个病的，完了这个那天晚上吐了很多血，你要跟他讲清楚。好的。知道吧？好的。来一次医院不容易，坐车的话坐这么久，是不是啊？坐半个小时，来回车费都要好几十块，是吧？对。走吧。他说内科。就这。内科。真的。在哪里排队？现在要挂号还等吧？还有挂号，还有排号。就这里等一下吧。来，哪里啊？这里是吧？在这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把你这个情况要跟他说清楚，好吧？好的。进去以后就是开始咳血、吐血那个。吐还是咳？一个咳血。咳血咳出来多少？刚开始量有点大，之后买了消炎药跟。几天呢？血查出来？有5、6天。5、6天啊。现在血很少了。每个人都有还是？就
几天？就那几天。他住小洞住的5、6天才开始。最多的时候是多少？最多是咳血很多的。多少？反正一咳到一吐的都是血。都是血，那你几毫升大概？那一次性的瓶子半瓶有没有？一次性的茶杯半杯有没有？那个没那么大。那一个底有没有？一个底差不多。那5毫升有吧？以前肺结核有没有？没有。但是还没查过，也不知道。就是住小洞的时候，那个当时没钱治疗，活了1个多月。这几天都有咳嗽吧？对，有咳嗽。他是痰什么颜色啊？他之前没查过，不知道有没有，是吧？就那个颜色我是形容不好。没有发烧过吧？没有，就是咳嗽。他住小洞住的这个病。CT 做一个行吗 CT 好的。全身没力有没有？这段时间有没有销售？这倒没有。没有。这几个月有没有瘦掉？是没有，我本来就这么瘦。肺部检查一下子吧。原来有什么毛病吗？原来好像有点那个气管炎，气管炎不是很严重的。那现在到1楼做个 CT。1楼啊？好，谢谢。这是哪里？1楼啊？到1楼。我看一下，1楼做 CT。你这个 CT 要多少钱？没问多少钱吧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你问他多少钱？你问他多少钱？你妈，你做 CT 说要多少钱？177。哦。多少？177。那走吧，走吧走。这是1楼是吧？对，1楼。走。现在在这个树先生做这个 CT 检查，现在费用已经交了177是吧？对，177。那我看，现在这交了177啊。走，现在是做 CT 检查吧？要不要抽血检查一下？等会儿。不是，他先做 CT 就可以了。做完以后还要做抽血检查，看有没有癌症。那个，那要检查一下，等会儿要抽血的话要抽一下。那不用，那不用。等会儿你先检查完了，我给你看一下情况，好吧？好的。不行的话再做个抽血检查看一下，看有没有癌症，知道吧？做 CT 这里吗？对。对。进去吧，这里。这里。对。你这个你给他问一下，你说这个把单子给他，做 CT 的。他这个肺部有病的话，他这个肺部有病的话，能不能做抽血检查？你这个不是肺部 CT 吧？对。CT 的话没用吧？抽血检查一下。听医生安排就可以了。抽血，关键一下。你要先拍出来再看我。好的。看有没有癌症。那个也不是啊？就是那个先做这个。去10号门口等。10号门口。10号门口啊，往前走。10号门口，在这边。这边。右手边。这里进去。对。这边走。10号。现在在等排队啊，马上就开始做这个 CT 了，看他到底什么病。他说今天早上也吐血了，前几天吐血吐得很厉害。这边，
对，这边。哎呦，哦，眼睛看着你看不见，眼睛看不见很麻烦的。这，在机上面检查一下。我先走，这站着排着。刚才就是舒先生呢，这个检查了一下，医生说那个气管堵塞啊，气管堵塞。然后那个现在给他开了药，让他住院，他没钱住了，现在给开点药，让他打针也打不了，也不能打针的，只能先开点药吃一下。走吧，现在交费吧。对，好像先交费了。对，这住院的话要几万块钱，哪里有钱住院的？舒先生，刚才钱交了吧？交了。这个现在多少钱买药钱？444。哇，买药都要400多啊！我看一下，哇，443，哇，我要交400多。那现在的话，那就是交钱了。我去交钱，你取药。我现在钱交了就取。现在的话就是取药，走，去取药吧。走吧。1天3次，每次1片。1天1颗，饭后啊。好的。就这一个是饭前的。1天3次，每次1片，餐前半小时用凉水拿来炖，多喝水啊。好的。他这个能不能打针呢？这个？他拿药人对吧？一起的吗？对呀，这我到医院看病不让打针呢，反正不知道有没有开打针的药。什么东西呢？打针有没有开？打吊针啊？输液有没有？你单子给我看一看，你是董怀军呀？对呀。单子还有别的他说单子吗？可不可以？他我说可不可以就开打针那个？有没有打针的药？这个问他可以打吊针，你要问医生呀，我这里给你决定不了。我以为要开了打针的药，没开。你看上面取完了没有？多少？取完了。取完了，没有了。走吧。要是你洗完了，花了400多块钱买了这么多药，我看多少药？哇，这么多药，这都什么药？我看看，400多块钱买这么多药，这药够你吃半个月。这枇杷露都有啊，消炎的。这个太贵了，这么点药得400多，太贵了。走吧。走吧，今天花了400多块钱，带他买点药，让医生给他开点针打一下，都打不了了，现在不让打针了。这是他的那个病历啊。这是那张，里面没有了是吧？里面没有了。我看一下，今天花多少钱？我看一下。单子我看一下。哇，才这么多药。400多了，然后400多了，440，然后加上那个检查费，加上车费，都花600多，600-700了，今天搞600-700了，啊？对，是不是？对，600-700。对，现在回去吧。现在回去又下雨了，现在准备打车回去，送他回去。这个药有这么贵吗？他可能有当中有手续费。是吧？今天的话买了这么点药的话，花了多少钱？花了400多，这么多药，440，就这么2盒，那这2盒是一样的药，然后这一盒，这么药花了400多块钱，那是贵不贵？太贵了。还检查的话，今天一天花600-700了，这药太贵了。你这个病的话，没有几万、10几万都治不了了。他说你这个肺气管。异物堵塞了，这是肯定肿瘤和那个气管堵塞了，然后就
这个病症挺严重的。你看我们的眼睛是黑色的，他的是灰色的。他眼睛失明了，一个眼睛。这个完全是失明的，但是看不见的。这个我本来是青光眼嘛，他这个有经常用药。